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常觉呢要分享两个个案，是有关念白衣大士神咒后的感应事迹的。因为呢最近有位网友问我，他说他想许一个愿求佛菩萨加持，那我应该念什么经文呢？那我就介绍他念白衣大士神咒。其实呢，我们所有的佛学的弟子呢，如果我们根基好的，一定要去了解经文，去闻思修，去钻研，我们才能够开悟的。但是如果我们根基薄一些，我们一句佛号亦可以帮我们了生脱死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只有一句阿弥陀佛就得了，因为这个是易行道。释迦牟尼佛讲过，末法时代的时候，所有的经都会没晒，最后剩下的本就是阿弥陀经。连阿弥陀经都没了之后，剩下的句就是南无阿弥陀佛。所以我们求阿弥陀佛只是一句佛号已经包含了所有的了。但是很多人都喜欢念观音菩萨名号，因为观音菩萨是观音嘛，听世间的音，闻声救苦嘛，所以亦是很多人念观世音菩萨名号。所以我们念名号就已经足够的了。但是因为平时念惯了，发生事故你会觉得，哎呀，为什么我有这样的事情呢？菩萨可不可以帮帮我呢？就会转求一个的许愿，求佛菩萨去圆他的愿。那这个的白衣神咒呢，就是很多人都会用他到来许愿，念这个的白衣神咒的。那这个神咒我介绍过两个朋友，一个是92年的时候呢，是一个男士，他们两夫妇都是我很好朋友。个男士是有乙型肝炎带菌，忽然间变化都很紧要，很多医生都说他是这个 cancer 了。但是呢，那个最主诊的医生觉得他是 95% 都未是 100% 是确实的。咁佢太太當然係好傷心，同我哭訴啦。咁我話你不如試下念白衣神咒啦，因為我自己幾十年前念過，係有好明顯嘅感應。咁我話你念完之後，你就要用花果供佛，然後就化咗嗰張神咒嗰張紙啦。咁佢好快好快喺佢個手術前念曬，希望佢平安度過呢個手術嘅。咁佢念完之後，兩夫婦就係佛前去叩拜嘅時候呢，当他先生跪低叩了第一个头，恶高头呢，他见到观音菩萨像眼中放光。他再叩第二个头，再恶高头呢，竟然他见到观音菩萨站在他面前的。那当他念完准备去做手术，结果做完之后，医生说真是奇怪，我们查得这么清楚，以为他最后是 cancer 了，竟然做完出来检查是血瘤，不是 cancer。 所以他们两夫妇很开心，跟住先生康复了之后，两个就归依了。另外一个个案呢，是我一位好朋友在这里识加拿大的时候，他是对我很好，帮我很大的忙。那他在96年他跟我说他准备搬屋，但他住开的区是比较窄一点，是偏远一点，那是个价钱卖出应该不是很高，但他想去搬个新的地方呢，是一个高价地方，那里的学校好一点。所以呢，他就很担心卖不卖得到这间屋，又可不可以买到一个他可以自己足够钱，或者是银行贷款都可以支持得到的居所呢？那我就说，啊，你试下念白衣神咒啦。那他好听我讲，他是不停不停地念。后来他跟我讲，他很快将他间旧屋用很好的价钱卖出了，而在他心目中的理想区里面呢，找到一间很适合他们，但是价钱他是可以足够的，而且他们的仔女找学校是很容易就入到他理想中的学校。他说真是不可思议，我不能够想到会这么顺利的。所以他完了之后，他自动自觉去皈依了。
如果你上网上找白衣神，就很多的灵感事迹的，但这两个是发生在我自己身边的，所以我跟大家分享，增加大家的信心。如果你有愿所求的，你试下念白衣神咒吧。我自己也有念白衣神咒，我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我为我弟弟和我自己念的个案吧。多谢大家的收听。